这个报道配的这张图，我也不知道是指的哪个吸毒啊，咱也不看这个东西，那浪费生命，我觉得看这些个东西。新京报报道，有网友爆料，狂飙中饰演毒贩的宗阿四的演员在现实生活中就涉毒，剧组啊，赶快发表声明。说他筹备阶段呢，是以韩普朴俊啊进行的简历投的简历。现在呢，我们正在拼命删他的戏份，哈哈，烂。哎呀，我觉得就是看的这些个烂的东西啊，就是我觉得不看就知道他烂，何必还要看才能知道他烂呢？还得通过他这个吸不吸毒才知道他烂不烂，蠢成这样子也无法了，没办法，浪费了生命啊，没有这个判断能力啊，还不到直播间里来，跟我来学习来，那你怎么办？那我也没办法，毫无。